先看看距离。这边这个太窄，这边也就一个车能进，所以我现在用遥控。然后这个遥控呢，你看下边啊，还有茬儿，看吗？咱们试一下啊。让我们试试车如何自动上抬人。走走走，哎，顶台上，哎，走不动了，一直按住啊，摁住了啊，看着啊，摁住了，哎，看见吗？摁住就上来了，这玩意儿你就摁住了它一点点加扭矩，加扭矩，加扭矩就上来了。玩遥控车，六，非常六。Nice。